大家好，我是默默妈妈。很多朋友在煮荷包蛋的时候，不是散花就是不圆润。今天就给大家分享一个煮荷包蛋的小技巧。用这个方法做出来的荷包蛋，个个都是圆溜溜的，一锅煮六个都不会散花。一起跟着视频来看一下吧。我们先来挑选一下鸡蛋，挑选这种表皮摸起来粗糙的鸡蛋，这样的鸡蛋比较新鲜，蛋清蛋黄不会分离，煮出的荷包蛋才会完整。接下来往煮锅中加入多一些的清水，开大火烧开，加入多一些的水，鸡蛋能浮起来，就不会下沉粘锅。再来准备几个盘子，有条件的可以准备六个，分别把鸡蛋打进去。这样做的好处是，如果发现有坏蛋或者散掉的，我们可以及时处理。现在水已经烧开了，然后关火，等开水中里面的气泡完全消掉时，再把鸡蛋贴着水面倒进去。因为有重力作用，鸡蛋在下落的过程中，那样蛋清蛋黄很容易分开。关火倒入鸡蛋，是因为开着火，水会一直沸腾翻滚，很容易把放进去的鸡蛋冲散，那样还会产生大量白沫子。如果鸡蛋不新鲜，那样就直接冲成一锅蛋花了。很多新手朋友没有厨房经验，在这里往往会开着大火多做这一步，接着盖上盖子焖两分钟。时间到之后，我们打开看一下，鸡蛋已经完全凝固了。这个时候我们开最小火继续煮五分钟左右。待鸡蛋全部定型之后，咱们用铲子轻轻地推动一下，防止鸡蛋粘在锅底。如果喜欢吃溏心蛋的朋友，我们可以少煮两分钟，根据个人的口味来调整时间。看一下这样煮出来的荷包蛋，个个圆溜溜的，非常的完整，大人小孩看到就想吃。如果是早餐，往碗里加入一勺生抽，一勺香醋，少量的芝麻香油增香，再加入适量的食盐，一把小葱，再用烧开的热水一冲，然后放入荷包蛋，别提多开胃又暖胃了，吃着特别舒服。而且这样吃鸡蛋也非常营养，喜欢的朋友就收藏起来试试吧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点赞、关注、转发、留言哦。我们下期再见。